我是面包师珊珊，平时也喜欢做中式点心招待朋友。最近常做的番薯枣就是一道好吃又时令的茶点小吃。首先调馅料，将白砂糖跟芝麻油倒入芝麻酱中，拌匀，糖可以多加一点以便成型。将芝麻酱分成到油纸上，放入冰箱冷冻半小时，让它更结实，方便包裹。在等待芝麻馅冷冻的同时，将洗净的番薯放在蒸架上，大火蒸30分钟。取出去皮后，放在筛网上，用木勺压碎。附着在筛网外面的薯蓉也要刮干净，去去多余的纤维。在薯蓉里加一些白砂糖，和匀后加入澄粉、糯米粉，搅拌均匀。最后加一些猪油，开始和面，揉至薯蓉粉团光滑，再搓成长条，分成大小相当的剂子，取一枚剂子，压成圆饼后，放入一粒芝麻馅在中央，搓成椭圆形，薯枣就成型了。取名番薯枣，就是因为它的样子像大枣。在薯枣的表面沾一点水，裹一层白芝麻，用手掌轻握，使芝麻粘紧。热锅起油，中火烧至油温约180度，下薯枣，轻轻拨动，炸至熟透。待薯枣浮起后，捞出沥油，然后将油温再烧至180度，放入薯枣复炸，用中大火炸约一分钟，至薯枣表面呈金黄色，沥净油分，外脆内软的番薯枣就做好了。番薯枣是广东闽南一带经常会吃的一道点心，在江县猪的食谱里面也有提到。我们家还会做芋枣，用芋泥包裹豆沙也很好吃。做薯枣最好挑选本地的红心番薯，汁比较多，蒸熟之后马上捣烂，趁热加入干粉搓成团，蒸到有八成熟了，所以比较容易控制。做番薯枣需要油炸两次，第一次主要炸至番薯枣熟透，第二次复炸会把水分都炸出来，外皮上色也会更酥脆。